装修啦！终于有了一个家，真的不容易。装修新家多开心，多么的温馨，马上就要变成我想要的模样。快乐的港湾，我爱你。刷完墙壁铺地板，书房、厨房和客厅，阳光照进我的家，多么的美丽。水电现在这样就算基本做完了，墙电线很清楚啊。到时候空开一装就会清楚了。现在感觉有点乱。下面是弱电箱，我刚刚接了2个光纤，一根那个有线电视线。这边是客厅空调，好大呀！到时候吊顶要吊到那个位置。到时候空调的那个出风口是不是朝下，跟这个梁齐平？差不多，他那边要坐过去嘛，要吊过去的。不说。应该要吊平来嘛。等一下，你看这里的话要不要打平？不是打平，到时候是吊顶做平。等一下，这里面这些会不会因为这个梁层高矮一点？但是为了好看。不会，但是这个正上方它那个是有这么高的，它就掉一点点。那边是客厅的3个筒灯，这边头上有留那个灯带的电源，咱们没有做主灯嘛。那智能家居的，这些灯啊、开关都是智能家居的，它只是按照它的要求把线留好。以后都是那种灯。厨房的那个设计师也不知道要干什么，应该要让公共区域变大嘛。厨房往里缩了一点，从2.2米变成1.7米，然后还增加了 U 型的台面，以前 L 型，现在厨房变得更小了，可占列区域估计只有1平方米了。不过这外面有岛台，如果不是爆炒，可以在外面做的，知道吗？厉害了。而且外面还有蒸烤箱，还有冰箱，这边是卫生间了。那你以后大家应该知道了。那你以后蒸烤箱这些都是你来使用了。我要是不会用怎么办？我们一起学，好不好？还有洗碗机，可以吗？到时候啊，洗碗甚至做早餐都可以我来，是不是？可以呀。如果会用这些家用电器的。